不道义现在已经不存在了，身边的人没有一个可以相信的。小汪这个废物是我的亲侄子，居然连我也出卖了。他勾结香港的新势力，企图谋夺我的生意。宋子豪就是这样栽在他的手里。在道义上，我们绝对尊重蒋欣颖的朋友，但是绝不纵容出卖朋友的人。喂，好，今天晚上他在枫林阁酒家。怎么样？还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？要不要派几个人给你？保重。谢谢。你是几位？你是几位？